好的，欢迎来到采访环节，我是主持人殷凯。那今天邀请到的是 QG Happy 的 Alan， 给大家打招呼。大家好，我是 QG Happy 的 Alan。那最近也是看到 QG 的状态不断的回升，现在是取得了一波三连胜。对，那版本适应到现在，觉得队伍的状态如何？队伍的状态其实一开始嘛，可能是那个版本问题，然后我们自身也有问题，因为太久没打比赛，然后现在状态应该开始回升了。也在回升，对。但是其实最近一说到 QG， 大家讨论比较多的就是说，当前版本好像大家比较喜欢做一个野核打法，但你们其实你本身不是这样的一个风格的，但你是怎么去努力的适应当前版本的一个状态呢？因为我们队伍更多的需要的是那个就是战型打野辅助嘛。然后其实我本身是一个全能的，就什么都可以。对，其实我什么都能玩啊，只不过但是为了对团队的贡献嘛。就是队伍需要什么，我就去充当什么角色。没错，这就是我们 KBL 的这种专业的、正规的、高端的舞台啊，对，带来的战队不一样的一种东西。那么，这第三个问题是要问一下 Alan， 在第一局 PB 的时候，你们选了一下玄策，但是没拿。其实大家很期待，就是你什么时候会用到百里玄策这个英雄，能跟大家分享一下这个英雄吗？或者你自己的使用心得？其实就是队伍需要的话，我肯定会拿，看教练嘛。啊、然后百里玄策的话，我们训练赛也有玩，然后。玄策其实他其实更多的是用于二技能配合队友勾人勾回来打一套，哎，然后能击杀的话就赚嘛，然后就可以各种入侵野区把对面 buff 勾出来打。哦，没错。那么其实今天采访到 Alan 之后，也是大家比较关心 QG 的一个身体状况问题，因为这一周连续三天都有你们比赛，赛程比较的密集。那平时像训练啊，还有这种比赛多的时候，压力很大，怎么去放松，怎么去缓解压力呢？压力很大，其实也没有吧。我们回去之后会好好吃一顿，睡个好觉。其实第二天又是新的一天啊，又是元气满满的一天了，是不是？对，好的，也是感谢 Alan 给我们带来的正能量的分享。那么我们稍事休息，马上回来。